分享下家里那些便宜又好用的小东西。汤油分离的沥油神器再也不用喝油汤了，带盖的饺子和包完饺子不怕没得放了，端盘子再也不怕烫的提盘器和取盘夹，伸杯子也能洗干净的长柄刷，洗果蔬更方便的撞色分层的沥水篮，颜色齐全的多功能针线盒，能装20斤米的大米桶，带小药盒的双层医药箱再也不怕要乱放了。